有了这美酒还有美食，一定要让那两条大腿握手言和。没想到当年天上一别，竟在这儿遇到你，天可怜见。这一次，我们就在凡界做个了断吧。此处有使用过术法的痕迹。若不是你纠缠不休，颜淡也不会遇险的。这次救他，就不劳烦你了。我既收了他，自然要对他的安危负责。是颜淡留下的。颜淡，只系为了替你报仇，故意留下我的记忆。他可知你会再次落到我的手上？上仙之位，帝君之爱，凡胎之苦。今日我要向你一一讨回。颜淡，颜淡，颜淡应该就在这附近，在那儿。登上这座城楼，不过100步阶梯，但为了站在此处，共赏盛景，你我几经生死，耗费了太多年华。此情此景来之不易，只能珍惜。这一切不过都是你的执念，并非我心中所愿。裴洛，江辰，曾经的我，病到甚至不能为你撑起一把伞，今日我可以在这里为你遮风挡雨，皆因你的相救。只要你愿意。这不只是我的江山，亦是你的江山。江辰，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陪在你身边，为你撑伞。这红烛是你我2人大婚之日点在屋中的，我望见它，就能想起那日我们和美的样子，便一直好好保存着。你曾经和我说过，想要跟我长久相守，彼此铭心。可凡人寿数短，记忆浅，终有一日会遗忘往日美好。所以我便做了这盏走马灯，
以便时时点灯回忆，永不相忘。江辰，你旧时的心愿，我都记在心里的。这虚假的美梦终会破碎，你为何还要让我沉浸其中？你今日所为，就是为了逼我。你心中所愿，从未改变过。你可以说出来，何必要做这些事情？我为你做了这么多，你还是不答应是吗？好，最起码让我们先把美梦做完吧。殿下都多久没召见王妃了？今儿怎么就突然破了例，竟还让您帮忙备酒呢？我自有我的伎俩，莫要过早。这是我命人为你专门量身定做的戏服，你可愿着此心意，再为我表演一次？你本不爱看戏，又何必做此要求？你身陷权力厮杀，却频繁看戏，无非是想营造你耽于享乐、不成大器的形象，以掩人耳目，欺骗他人，保全自己。你我都心知肚明，又何苦戳破呢？情意陌路，大梦将醒。我只盼最后时分，你可以卸下伪装，与我真心相待，一如最初。江辰，只要你愿意，我们的这个梦便可以长久地做下去。我也一一实现你心中所愿。我最后再问你一次，你仍不愿为我改变心意吗？我的心意从未变过，无论何时，我都会这么选。裴洛，既然你愿意圆我心愿，那你可否为我改变心意？今日你我重见，本应当恣意欢愉，不说那些不开心的。我为你准备了你最喜爱的梅子酿，今夜你我畅饮一番，不醉不休。喝了这杯酒，你我便重修于好。以后，你仍然是我最爱的王妃。
乐，这是你所希望的吗？是。你的心愿，便是我的心愿。这是我最后一次为你做事了。喝下这杯酒，你便会安心了吧？江辰，我与你之间本不该如此收场。你早已不是裴洛，你是安都王殿下。我错了，从给你丹药的那一刻起，我便错了，是我的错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。殿下小心，子瑶已现原形。给我追！毒性虽退，但妖元受损，短期之内无法恢复人身。严旦所现法阵十分诡异，非凡人所布。从今天开始，你我各走各的路。我要带严旦回去看病。不行。为什么？你来这里是为了师门任务，跟严旦有何关系？你有什么理由不让我带他回去？伤害严旦的人很可能是宫中异象的元凶。王都大量女子失踪，人人自危，所以他们都闭门不出。严旦怕是那个时候就被盯上了。我不想听你说这么多。你的职责是捉妖，我的责任是守护严旦。至于凶手是谁，对我来说并没有那么重要。我相信野兰山的温泉定能助他恢复。哎呀，我就是为了躲你们相争才这么倒霉的。被打回了真身，如今还来，团结一下不好吗？于墨，我们下山本就是日行一善的呀。若是有恶妖给我们妖族丢脸，我们岂能坐视不管？把你那万妖之王的气势拿出来，给他们凌霄派看看，一定把那个害群之马给我找出来。再说了，如果弄清楚前因后果的话，我也可以在我的红尘路上添上一笔，这样不仅能够娱人，还可以警示。那你可怎么办？放心吧，我自己的妖缘我清楚，无大碍的。况且经历人生况味，写出动人的折子戏，
乃是我的大志，别再瞻前顾后的了。我相信，凭借我们3个人的聪明才智，一定能把真凶找出来。到时候我的毒自然就可以解啦。堂堂万妖之王，不会没有莲花精的觉悟高吧？我不与你计较，只是看在严旦的面子上，今日入宫除妖，别拖我后腿。恶妖已于宫中现身，请众天师速速前去助力。将臣，没错，那些女子都是我杀的，一切都是我做的。大胆妖孽，竟敢使用妖术魅惑殿下，草菅人命！我这便将你彻底铲除，替天行道。爱妃，殿下小心，此妖妖力尚未散尽，切莫近身，以免他满心怨气伤及殿下。将臣，佩洛，我好想回到我们初见的时候。你也这般柔肤体弱，独立于这难事，倒是与我同病相怜。不如我与你作陪吧。雨伞，雨伞，来把雨伞吧！来，公子，看看雨伞。这把不错。殿下，我要这把伞。是你的吗？哦，谢谢姑娘。
没想到，我们还是走到了这一步。但我无悔，那把伞仍在我的心里。只是日后，再无人于风雨中为你撑伞了，你要保重。佩洛，你能再抱抱我吗？若能死在你的怀里，我此生便无憾了。殿下，此妖物今日被殿下授意斩杀，岂会没有恨意？殿下切不可再被他的妖言所迷惑。江辰，所系种种，本王定会铭记于心，永志不忘。可有些错，既然犯下了，本王亦无可奈何。莫要怪本王。上穷碧落，下黄泉，徘徊泪将尽，沉落故事心。殿下，此妖妖元已碎，即将灰飞烟灭。届时幽怨之气过盛，只怕会侵染殿下的身体，还望殿下速离。殿下，这位天师说得对，消除怨念的事，就交给我们吧。江澄姑娘，江辰，江澄姑娘，明明有异言，为何会如此啊？原来雨墨一直念念不忘的那个花精，便是江辰。对不起，一言。江澄姑娘，江辰，江辰，我们约定好，如果我写出了戏本，无论你在哪儿都会过来演出的。我一直按照我们的约定，如今戏本出的序章，可你却食言了，江辰。没想到，当年将臣爱上的那个病弱世子，已经变成了安都王。花间一族向来都是至情至性，绝不会萌生什么害人的心思。哦，方才呢，我已经暗中试探过他的妖元，发现他身上已经完全没有妖力了。如此看来的话，王宫里的种种异象，并非是他催发而生。那既然如此，那些天师为何还惺惺作态，做出那么大的收妖阵仗给谁看？妖物害人一般都会暗中行事，为了避免发生异象，引火烧身。将臣的妖法我认得，他绝对不是害我之人。将臣是我的至交好友，我们一定要想办法帮他洗脱冤屈。唐天师，你此行到宫中的任务是来除妖的，现如今将臣已死，
你跟他又非亲非友的，我劝你啊，赶快领了赏赐之后，就离开吧。昙花花期极短，本该很快凋零，而宫中的这些昙花却长期盛开。此花是以妖法催化来挡煞气的，所以真正的妖一日未除，我便一日不会离开。你可是个捉妖师啊，你居然会同情妖？妖也有善恶之分啊。若将臣并非真正作恶的话，就不能让他含冤而死。你们两个都是好人，为什么要打来打去的？于墨，于墨，这样就对了嘛。握手言和，联合破案，我们一定要还将臣一个清白。我可没说要放了他，待此事了结之后，再算总账。没问题。诸位天师捉妖有功，本王赐你们黄金1万两。即日起，张榜昭告，祸患已除，百姓安乐。谢殿下。禀殿下，在下有一个小师妹，曾在宫外与王妃在戏班一起共事。小师妹虽不知王妃生前是妖，但却知王妃心地纯良，绝不会做出如此伤天害理之事，所以在下断定，此事必有蹊跷，还请殿下明察。休要信口雌黄。既然你师妹能跟妖做朋友，莫非你们也……这位天师其实是我的一位唐天师，不必与他们计较。我们两个本是凌霄派的弟子，我是他的大师兄，他是我的小师弟。我们凌霄派的威名，岂是你们这些小门小派在这里污蔑的？好自为之吧。你刚刚说你小师妹和王妃是旧时之交，你能在此替她说话，想来也定是重情义之人。不过此事，本王已有定夺，尔等无需多言。禀殿下，在下无意之间听到过王妃生前所吟之诗，在下猜测，王妃能写出这样的文字，其中定有隐情。说不定，她在宫中给您留下了什么。哦，当然，这件事情也只有您知道。其他烛台上皆沾有蜡油，为何这只如此干净？除非它不是用来点灯的。此处灵力聚集，定是裴洛修炼之所。可惜镇妖符在此，唯有唐周能破，便宜这小子了。
酒不仅有草木粮食气味，还隐隐透出一股血腥之气。我进阁前才发的信号，你来的倒挺快。我是担心你的法力平平，拖累我和颜淡。你们快来看，是之前失踪的那些女子。这些女子是被割喉放血而死，看来并非是妖邪所致，而是人祸。难怪那小子跑得那么快。放心吧，我已经在他身上设了追踪符。哦，那还不快追！哦。这边，追踪符已破，他发现了。来人啊！有刺客！有刺客，刺客往那边跑了，快追！殿下不必担心，追踪符设有磷粉，灯火一熄，磷粉亮起，暴露无遗。在思练功法，你诈我！你虽为人，为祸之身却远胜妖魔，居然还以桃木符傍身，真是讽刺。堂堂万妖之王，还不是需要一个肉体凡胎相助？等着吧。别聊了，快点吧。哇，谢了。
纪学文以血献祭，皆为邪术，残杀子民，以满私欲，怎配为一方王侯？若有我，天下作甚念，有何要紧？若无我，又何来天下？你为了一己私念，屠戮生灵，陷害挚爱，居然还想把罪名赖在我们的妖的头上！你们身为天师，却携带妖物，道貌岸然，也敢智慧本王？哎，你可是整件事情的始作俑者，可别说把他打回真身这件事，与你无关啊！我与此话有何干系？多说无益。今日我身上这纹路，怕是要多加几道了。我的长生丹就要炼成了，你们拦不了我。唐昭，你的不离锁对花有用吗？法术记下，你石化世人，我皆能将你召回。你要干嘛？我有办法了。林丹，快走啊！一步。严大，谁让你自作主张了？就该把你关在玉葫芦里。只要能为将臣报仇，这点花瓣不算什么。丹药以血淬炼，聚阴生煞，服之五脏俱焚。你将不知血河、乌鸦异象、杀人炼丹的种种罪行嫁祸在将臣身上，你还口口声声地说爱他，你懂什么是爱吗？是他先负的我。王妃久久无出，殿下先前又身怀恶疾，各方常有异动，我等实为忧虑啊。还望殿下早日封妃纳新，子嗣绵延，方可稳定民心啊。本王曾与王妃约誓，终生厮守，唯有彼此，断不可能再纳新人。更何况，本王的旧疾早已康复，不用再劝了。殿下，殿下，莫不是旧疾犯了？快传大夫！是，殿下。
裴洛，大夫已言明，你只是一时心急，胸口淤痰，往日旧疾早已痊愈，你大可不必焦心。除去极恶，与常人无异。我乃至尊人杰，定是要长命百岁，与天同寿。你为何还执念于长生？我曾久病缠身，差点同你天人永隔，我怎能不后怕？若我无法长生，民心生疑，这王都迟早有一天都要拱手让人。我顶着谋士的压力，始终不肯纳谏，是因为你我有约定，只有彼此。你若不助我长生，又如何实现厮守终生的诺言？江辰，再给我一颗神丹吧。当年你命短受妖，只求多活几日。我祝你如常人般康健，你可以平安到老了。为何还不知足？你是妖，你可以活千秋万载，可我纵然病愈，也不过寿命数10年。助我长生对你而言轻而易举，为何你这般自私，就是不肯助我？无中生有之事，你叫我如何帮你？裴洛，你为何变得如此贪婪？你还记得我们当初的模样和心愿吗？我当然记得。可你知不知道，我为了信守诺言，承受了多少重压？对于纳妃之剑，我一概不理。你有为我考虑过吗？江辰，不是我变了，是你变了。那侧妃绵延子嗣，能安抚你的证据，那你便纳吧。娘子，你我两情相悦，定当永结同心。夫君岂敢一片痴情，定当永不负心。娘子，今夕如昨，却物是人非。这就是那位善修术法的圣德侧妃。这帮戏子的唱功极差，远不如你。不如王妃登台表演一段，给我们助助兴。我无法相助殿下，不配做这个王妃。将臣自请封宫，从此不出宫门半步。王妃宁愿与殿下永不相见，也不愿意助殿下一臂之力吗？江辰，是你先违背了我们之间的誓言，日后莫要后悔。即便我困死宫中，也不后悔。原来王权也行。
是永远也无法得到满足的。